Hello， 我系 Sammy， 你嘅1010私人助理。多谢使用1010私人助理服务。续领特区护照同埋回乡证系近期最多客人查询嘅项目之一。今日就等我同大家讲下成个流程同埋需要注意嘅事项啦。成个流程只系需要10分钟同埋5个工作天，唔需要嘥时间去排队同埋拎筹。准备好去旅行嘅你就要留意啦。先讲续领特区护照，大家可以透过以下5个方法申请同埋预约，包括亲身去办事处递交，喺申请证件服务站办理，邮递申请，放入办事处投递箱，同埋用互联网又或者入境处嘅 app 申请。值得一提，如果你系因为遗失、损毁无法提供旧证件，又或者要更改个人资料嘅话，就必须要去到办事处亲身办理。记得提前在政府的一站通、入境处的 App 或者打电话提前预约，减省排队的时间。另外要留意每间办事处有不同的办公时间。文件方面，18岁以上的朋友记得准备身份证、申请表、白色背景的彩色近照，即是证件相。记得要跟回指定的相片规格，清晰见到你的五官。背景记得要是白色啊。网上申请上载相片的时候，系统的辨识度要求非常高，如果你达不到要求的话，就去不到下一个步骤的了。其实各个办事处都设有自助拍照站免费给市民使用的，又或者如果使用申请证件服务站办理，亦都可以即时影的。另外，如果是以邮寄或者投递的方式提交申请的话，记得要准备有效的支票啊。而费用方面，不同年龄组别和护照的页数分别都会有不同收费。填写申请表之前，记得考虑清楚要换领32页定是48页啊。入境处在收齐文件之后，5个工作天内就会完成申请程序。网上申请就预额外多2至3个工作天，完成之后，入境处就会发出领证通知，通知你领取的日期和地点。领取护照的时候，必须申请本人亲自带同身份证和旧护照给职员注销。如果申请的时候有递交其他相关的证明文件，记得要带埋正本过去领证啊。领证基本上是可以不需要预约时间，不过为了悭时间，我们都是建议预先预约，或者在平日中午、星期六的早上这些人流较少的时间去领。至於續領回鄉證，而家已經冇得 walk in， 又或者喺現場排隊拎籌啦，必須提早喺中旅網站預約登記，按翻情況選擇翻申請嘅類別同埋輸入翻個人嘅資料，就可以選擇換領嘅日期同埋地點啦。文件方面，需要帶翻身份證、舊有回鄉證同埋一張白色背景彩色嘅紙質相片，即係證件相嘅 hard copy 去換證。同特區護照一樣，相片的要求都非常之嚴格的。由於而家每日都有很多人去續證領證，提一提記得排啱正確的隊，以免阻礙到你的時間。例如未影相的，記得找翻條即場影相的隊影咗先。而影咗相的就可以直接去自助受理機，跟住指示掃描身份證、舊有回鄉證、證件相，然後簽名作實。跟住要選擇申請普通證定係快證。普通證的是390元，要等12個工作天，而快證的話就是670元，等5個工作天。付錢的方式有兩種，包括 EPS 和現金。如果在申請期間有什麼問題，在場都會有工作人員協助，遞交完申請之後就可以等叫籌付錢，交上註銷舊證和選擇要親身去拎證還是付多50元郵寄。如果郵寄的話，就有機會等多幾個工作天啦。想知道更多旅遊的小貼士和1010的客戶專享優惠，即刻 WhatsApp 或者打來17100找我們1010的私人助理，同時 like 我們 Facebook 會獲得更多資訊的。